你和竹马一起旅行，你就会得到一个人肉闹钟，安安起床喽！一个早餐营养搭配师，一个厉害的摄影师，一个游艇安全保障员，一个疯狂玩乐搭子，一个认真科普搭子，一个第一时间想要分享世间美好的人。玩累了，一起吹着海风，看着海景，一起分享美食，还会带你去环境超好的餐厅，一起品尝当地美食，连吃个虾都不用自己动手剥壳呢。和竹马一起旅行，真的太幸福了。